这一块肥皂记不记得我们是速梯之后，然后测试游离碱，发现它有蛮多的不均匀的游离碱现象哦。那呢，现在是经过了它酿造的1个月哦，就是等于是我切皂的1个月了。那我们来看看1个月之后呢，它这个游离碱的变化怎么样？那我们通常在测的时候，我们就要从这个内部的去测哦。为什么？就是因为外部它是一定会直接接触到空气，那么游离碱就会被空气给中和。内部呢，它不一定可以在酿造的过程完全去接触到空气，虽然呢，它可能还是会有一些水分蒸发把这个碱带出去，但是呢，不见得就是那么完全。那我们就是来测测看，切开之后呢，肥皂有没有完全的熟成哦。好，那我们就是从中间这样子往下切我没有用线刀，因为我觉得它已经蛮硬了。我们这样子切开来了你看哦，就是里面其实它还是有一些没有变色的地方。好，有变色的地方就是它已经有氧化接触空气了，那没有变色的地方就没有接触到空气。好，那我们来看看状况怎么样。好，所以我们就是可以把它倒多一点。好，那我现在看呢，倒下去呢，它第一时间倒下去，它都没有呈现任何的粉红色哦。好，那我们可以稍微再等一下下。好，那接触到桌子那个部分，我们就不去管它，因为桌子上可能有其他的水什么，我们就看肥皂的表面好了。好，那尽量就是整个面都让它接触到这个我们的测试的这个酚酞目前看起来还不错哦。好，那跟大家说还不错，就是酿造1个月之后哦，所有的这些我们当时检测到的游离碱，现在都已经也许是皂化反应完了，也许是透过酿造的时候呢，跟着水蒸气蒸发然后呢就消失了，被空气给中和了总之呢，我们可以去判断说，因为我这块肥皂是从中间切下去的，那基本上其他块肥皂的反应应该也是差不多的。好，那我们这块肥皂就在1个月酿造之后呢，通过了这个酚酞的测试。好，它已经可以是一块可以安心使用的肥皂咯。既然呢我们检测过关了，不如我们来试试看1个月酿造之后它的洗感怎么样？我也是蛮好奇的。好，这个硬度呢还算可以哦。好，我们看到这个泡泡是蛮特别的哦。苦楝油其实它是一种小泡泡。好，但是呢，因为我们有蛮多的有这个摩洛哥坚果油，然后玉米油，它的泡泡可能就会稍微偏大一点，然后呢还有蛮浓密的感觉哦。所以哇，这个泡泡没什么搓怎么这么多？好洗耶，很好洗哦。对，而且里面有米糠，其实米糠是洗感很不错，我已经很久没用，因为它比较容易这个速梯嘛。哇，这泡泡好多啊，随便搓搓都这么多，不愧是我最爱的几种油品。好啦，但是呢，这个跟大家讲我有放一些精油有点不记得了，没有把这个苦楝油的大蒜味压下去那个精油挥发了，可是苦楝油的大蒜味还在。那如果你不排斥这个味道的话呢，我上次放的那些油品，你可以来做做看这一款皂，泡泡太多了。好，那我们这集就到这里咯，大家拜拜啦。